消防车。对，它叫做什么？消防车。它的。对，很棒 ，fire engine。它是消防车。对，它叫做消防车的英文名字叫什么？fire 什么 ？fire。？fire 什么 fire engine。你好棒哦！好，再来，这是什么车车？bus。对，好棒哦！那这是什么车车？蓝色。蓝色车车，那你点点看。tractor trailer。踩了这个。有点厉害。那你点它讲这个句子。The tractor trailer carries a load of 哦，它可以载很多东西。你要跟哥哥一起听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你给哥哥介绍这是什么？你点这个，你点。开车。The motorcycle motorcycle。他说什么意思？哥哥。摩托车。然后呢？你点这个给哥哥听。这就飞机的声音吧？摩托车咻过去的声音。那是他说什么？他说什么？你点给哥哥听。I never tire 什么意思？还有 I never tire 什么意思？从来从来不累。不累。哦，这什么车？比赛车。对， I race circles around the 跑车。你点这个。race cars。这个很棒。哇，这是什么？跑车啊，那你点这个 race car， 点， race car 那你点这里。vroom Race cars zoom around and Hey. around.